阿妹啊，有见面啦，你甲你谈判啊？你竟然会答应吴家文要等来出来底分财产？啊，这就李建华的意思啊，你唔知影？你莫搁使龙啊，甲卫生啊，哪会当？你别去干掉我啦！有抓！你的脚即马会当徛？你若是真正讲出来，我会永远分你。你遐讲了，你讲我有你讲个啥？三 B 台湾台29频道，炮声。我去公司哦，要找伊阵哦，看伊哦拍电话互伊小妹，讲啥物要招伊谈判啦。回去咱去找爸，甲财产分分的，所有的钱咱两个人一人一半。摕到钱以后，啥物人拢莫有意见啊。既然叫红开水啊，恁就做去找恁爸，把财产分分的。我甘愿摕去饲狗，嘛无可能互吴家文开我的钱啊！你哦，就互因兄妹家己去参详啦。啊无你即摆向我出现，无底卡阁会拍因的气氛呢。啊，这就李建华的意思啊！你搁去找嘉文，叫嘉文苦劝我，叫爸甲财产分分的。吴家文哦，为着钱，真正足敢讲。伊甲我使无买呢，佮主动甲我讲，钱若摕着，以后伊会当做我的小三。这个袂去小的查某，你真正到即摆佫袂去帮你耍啊！你真是欠假死呢！既然你无想要配合嘉文，为什么我拄仔甲维新讲分财产的代志时，你只听着，就苦劝维新答应真件代志？卫生，你唔通互建华话使拢去啦！敢讲你唔相信我？你若真正是为着我好，你着赶紧去爸，把财产拢互我。财产若是互我，我的脚自然就会好，你自然就袂搁为着我在烦恼。有错。